15种渠科鸟类鸣叫哪种最受欢迎？一、白腰雀渠。2、雀渠又名四喜鸟。3、红胸渠又名知更鸟。4、白尾蓝地渠。5、白顶溪渠。6、红鞋狼尾渠。7、黑喉红尾渠。8、金色鳞渠。9、蓝大翅渠。10、白腹短翅渠。11、北红尾渠。12、蓝额红尾渠。13、贺兰山红尾渠。14、红背红尾渠。15、蓝歌渠。